以前村里也有人被咬过，要么砍掉被咬的地方，要么就死。不行，爹娘的仇人还没找到，我不能死。不就是一条腿吗？拿去便是。我不是被毒蛇咬了吗？怎么没事儿？咦，这是啥？有鬼啊！你不要过来啊！这东西听得懂人话。你向前挪动一点。你过来，到我手里来。这么精美的瓶子，若是被旁人瞧见，一不小心就会惹上麻烦。怎么才能收回体内呢？出来！真是好宝贝，心念一动就能控制。之前我中的蛇毒，估计也是被他解的吧。有了这宝贝，我应该能活下去了吧？对不住了，黑子，今天又得欠你一顿饭。你可记着啊，我大锤已经欠你61顿饭了。放心，我一定会还的。好你个小兔崽子，胆儿挺肥呀！一天不回来干活，是想把活留给我干吗？逃吧，再留下来，迟早有一天会被打死。爹，娘，我好想你们啊！你们不在，他们都欺负我。不过还好，现在有瓶子陪着我。哎，怎么灌不满，而且一点都没变重？好能装的瓶子，等下多装些，以后就不用怕没水喝了。我该不是要被冻死了吧？怎么凉水都喝出了温水的感觉？哎，好凉啊！不是错觉，虽然只有10几息，确实身体暖洋洋的。这样的话，今晚只要自己不停地喝水，那岂不是就可以扛到天亮？不仅身体变暖了，身上的伤也跟着恢复了不少。瓶子啊瓶子，现在这世上只有你疼我了。赵家村肯定是回不去了，去红岩镇吧，去找一找活路。韩道友，瓶子已经送到了，是我来晚了。小长空这些年吃了太多苦了。这里不错啊，竟然一点风都没有。赶了一天的路，在这儿将就一晚吧。连你也欺负我！我的力气什么时候这么大了？坏了，居然还有帮手！小兄弟，来，把手给我。谢谢你，老爷爷。不妨事，
不妨事。好像从另一边追上来了，小兄弟，你快跑吧！老爷爷，你也跑啊！那群疯狗凶得很。年纪大了，腿脚不利索了。小兄弟，你管自己跑就行。那不行啊！你来救我，我怎么能丢下你不管？小兄弟，坚持不住的话，放我下去就好了。老爷爷，你放心吧，我从小就干活，坚持得住。哎呦，小兄弟，你快没体力了，这样下去，我们两个只会一起遭殃的。老头子，我也算是活够本了，放我下来，帮你挡一挡狗群。你还年轻，以后还有很多事等着你做。先做眼前事，再想以后事。老爷爷，你放心，我一定能带你跑走。不愧是韩道友的儿子，吃了这么多苦，心性却是极好。馒头，现在投胎的伙食都这么好了吗？以前只是听人说过，没想到馒头真的这么好吃。老爷爷，你怎么也来投胎了？都是我害了你。你小子放心吧，昨天那些狗已经全部被赶跑了，是镇上的捕快救了咱。老爷爷，那这饭……这本就是给你准备的，你继续吃就是了。谢谢爷爷。老爷爷，你的腿怎么了？昨晚不小心被狗咬了几口。老爷爷，我皮外伤，养几日便好了。小兄弟，你是哪儿的人啊？来红岩镇做什么？不着急，慢些吃。是来寻亲的吗？我已经没有亲人了。那你现在有去处吗？我这儿正好缺个学徒，1个月给你30文钱，包吃住，怎么样？30文？1文钱是2个馒头，你1个月要给我60个馒头？哈哈哈，这么算倒也没错。我愿意。那我问你，你叫什么名字？大锤。姓什么呢？听村里人说，我父亲姓韩。姓韩，姓韩，这姓不错。韩大锤，韩大锤，这个名字出去以后有些不妥。既然我打算收你为徒，那就重新给你起个名字，你意下如何？师傅在上，请受徒儿一拜。老夫名为霍风华，是这红岩镇的郎中。至于你的名字，不如就叫韩长空吧。你本姓韩，这是不可更改。长代表久远，空代表不染尘埃。希望你能一直保持赤子之心。师傅，我还有师兄弟吗？没有，你是老夫收下的第1个弟子。对了，你识字吗？师傅，从我记事起就一直忙着干活，根本没有机会学习识字。长空，等你吃完饭，把桌子收拾干净。为师一会儿过来，先教你识字。是师傅。这冬天来得可真快啊！还好我有了师傅，也有了落脚之处。师傅，以后这些事情您直接吩咐我做就行。您的腿伤没问题吧？为师好歹也是个郎中，区区咬伤，最多疼几天就能恢复，你放心吧。
长空，这是一本介绍药草的典籍，里面包含了上千种药草。你先从第一篇开始学习，这样便能一边学医，一边学字。是，师傅。师傅，这个是什么意思？这就是药草的模样，以后见到这种草就知道它是什么草药。还有旁边的小字，你得好好学，才能更深入地了解这草的功效。你看，这下面2个字就是这株草药的名字，此草药名为甘草。师傅，我知道甘草，以前见过村民挖这种甘草拿去售卖。我说看着图片怎么这么眼熟，原来这就是甘草啊！这甘草补提益中气，解毒祛痰咳，缓急止痛佳。不急，你慢慢学，能记多少就记多少。徒儿，今天你学会了50个字，但只认识还不行，还得学会写。不过学习也要牢记结合。我去做饭，明天一早我再教你写字。师傅，哪有让师傅给徒弟做饭的道理？让我去吧，我会做饭的。行，那你去吧。师傅，饭好了。长空，这就是你做的晚饭？是啊，师傅，我以前还没吃过这么丰盛的晚餐呢。厨房里还有一块肉，缸里还有一条鱼，你是不会做吗？那不是留着过年的时候吃的吗？长空啊，你在师傅这儿，以后就把每一天都当成是过年好了。每天都是过年。长空，我给你做了一套棉衣，放在你房间了，你去试试。是甘草。新衣服得过年才能穿吧？不对，师傅说每天都是过年，现在就能穿了。怎么了，师傅？伤口好像裂开了，不过为师已经煎了药。长空，你去帮我把药端来。我马上去拿。瓶子里的水可以疗伤，加一些进去吧。这药师傅喝了该不会有事儿吧？师傅喝了肯定没事。师傅，药端来了。长空，这药你哪儿来的？就炉子里倒出来的。不可能啊！我感觉现在身体状态极佳，伤口也不痛了。长空，你是不是往药里加什么东西了？要不要把瓶子的事告诉师傅呢？瓶子确实是个宝贝，但师傅的腿算是因为我受伤的，而且师傅给我馒头吃，给我新衣裳，教我识字。世上再没有比师傅对我更好的人了，就算瓶子给师傅拿去，我也认了。那天晚上，我在山上割草时，如此，这般。原来是这样，这也算是你的机缘。长空，你一定要记住了，把这机缘藏到心里，谁都不能告诉，绝不能向任何人透露半个字，否则必将惹来杀身之祸。就算是为师，也无力护你周全。好，徒弟答应师傅。瓶中水对你大有好处，记得多喝。不过得提前装到其他容器里，轻易不要在别人面前拿出瓶子。若还是有人发现异常，你便推到为师身上，说水
是为师留给你的。时间差不多了，你去把书拿来。这3个月你得多认些字。师傅，3个月后有什么事吗？到那个时候，可能就要忙起来了。除夕怎么还有人上门？大锤，快让你师傅看看这人还有没有救！你们先抬到桌上，我这就去找师傅。霍神医，我们在村口发现此人，见他还有一口气，便赶忙带了回来，不知还有没有救啊？老夫只能尽力一试，你们先回去吧。这大过年的，就算治不好，也不影响你们过年。是。师傅，这人还能救吗？徒儿，你去给他熬制一碗汤药。好。师傅，汤药好了。给他服下便是。行了，等一会儿就好。你个臭小子，是不是不相信为师的医术？师傅的医术，徒儿自然是信的，但是这里太冷了，我要不要给他弄点火过来？放心吧，不会有事儿的。你先回房吧。在下石永良，多谢先生救命之恩。不必客气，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这是老夫作为医者的本心。先生高见，不知先生贵姓？如今石某身无长物，待台日定当再来报答先生的救命之恩。老夫霍风黄在这红岩镇行医数10载，报答一事不必太过挂怀。你现在伤得太重，还需好好调养一段时日。多谢先生提醒，只是在下如今没有去处，还望能在先生这里暂住几日。无妨，多个人不过多双筷子而已。先生难道不好奇我的身份，或者受伤的原因？知道了又能怎样？不知道又能如何？既然已经出手相救，这便是结果了。老夫若是在意那些繁枝末节，倒不如当初不救。先生，永良受教了。哈哈，老夫可谈不上教你，毕竟仙凡有别，不是吗？先生莫非也是修士？哼，我哪里是什么修士啊，只是年轻时行走江湖，见过不少修士罢了，也曾给修士看过病而已。先生见多识广，永良佩服不已。那便叨扰了。他日但凡有用得着在下之处，在下必定不会推辞。先生，咱们这儿只有2间房，晚上您只能与我将就一下了。无妨，小友，我叫石永良，比你年长几岁，你我兄弟相称即可。这世上还有人姓史的？是《史记》的史。对不起啊，我才学习认字3个月，有些字还不太熟悉。无妨，你也不是第一个误会的。不知小友叫什么名字？哦，我叫大锤，师傅给我取名叫韩长空。你这2个名字差距可有点大呀，大锤老弟。永良哥，你是伤员，你睡床上，我睡地上就行。不必如此，我在地上打坐一晚便可。打坐一晚，是类似守岁的习俗吗？这个怎么说呢？差不多呢，差不多吧，差不多。那我陪你一起吧，我以前还没正盯过年嘞。
竟然蕴含如此磅礴的灵气。永良哥，您这是？大锤老弟，不知这葫芦里的水从何而来？这个水是师傅给我的。那老先生刚才便一眼看出我修士的身份，还给徒弟赐下这等高级的灵液。他绝对也是修士，而且境界不低。大锤老弟，这葫芦里的水可是宝物，日后切不可在外人面前服用。若是被其他修士发现，你此刻恐怕早已性命不保。永良哥，啥是修士？这个修士就是修仙之人。修仙？修理仙人吗？这世上真有仙人？大锤，你觉得仙人应该是怎么样的？仙人嘛，飞天遁地，无所不能，长生不老，永生不死。非也，仙人不过是寿元比凡人长些罢了，同样也会有生死轮回。你身旁的石永良便是修士，你不妨问问他，仙人真的那般美好吗？前辈，我不过是个炼气3层的低阶修士，怎敢妄称仙人？若是遇到世俗的武者，我亦有性命之忧。石永良，既然是老夫救了你，便是你我有缘，可愿自废修为，拜我为师？自废修为？作为散修，无人指导，从炼气1层一路艰难修炼至炼气3层，足足耗费了10年光阴。如此下去，恐怕此生都难以突破炼气后期，更别说那遥不可及的筑基境界了。徒儿石永良，拜见师尊。起来吧，我果然没有看错你。既然如此，你便是我霍风华的2弟子，还不见见你大师兄？石永良见过大师兄。师弟，快请起。既然是自家人，不必如此多礼。韩长空，石永良，弟子在。既然你们已是老夫的弟子，那便传你们一些真本事。永良，如果为师没有看错，你在修炼过程中应该遇到了瓶颈，而且修炼时经脉会有丝丝疼痛。师傅，难道您知道原因？你的灵根与所修功法相称，越是修行，经脉受损越重。刚才为师在救你的时候，已将你经脉调整了一番。不过若是继续修炼原来的功法，此生筑基无望。让你废掉修为，一是对你考验，二是即便你拜我为师，也需从头开始。所以你不必担心。拜师的决定果然没错，说明师傅至少也是筑基高手。多谢师傅指点。永良，你是火系灵根，而且天赋属于上乘，恐气运不佳，所以这本火灵诀，你修炼再合适不过了。多谢师傅传法。长空，你如今正是适合修行的年纪，只是你灵根资质颇为杂乱，踏上修行之路，日后恐怕要吃不少苦头，而且难以走远。师傅，徒儿不怕难，不怕吃苦，还请师傅教导徒儿修行。长空，你现在还在炼体阶段，所以每天早上起来先围着小镇跑步，跑到体力耗尽为止。等什么时候你能一口气跑10圈的时候，再来找为师。是，师傅。长空，明天记得早起跑步，先休息。好的，师傅。永良，你跟我来。永良，以后你一定要跟长空好好相处，切勿犯了贪念，不然为师也救不了你。师傅放心，弟子绝对不会做出手足相残的事情。
为师见你天赋不错，而且心性不坏，这才收你为徒。长空那孩子阅历尚浅，所以有些时候你还是得多帮他出出主意，照看一二。弟子明白，师父放心吧。目前还算顺利，识字、练体、练气。如今所剩时间不多，也不知来不来得及。10圈跑不到，5、6圈应该没问题吧？怎么半圈就这么累了？这水有力气，要是一边跑一边喝，那岂不是很快就能跑完了？跑不完，根本跑不完，极限了，真的到极限了，喝水也撑不住了。这汗怎么是黑的？袖子怎么也黑了？我这身体是有多脏？好臭！恭喜啊，师兄！赶紧进左边的桶里去吧。好浓的药香气，师弟，这是给我洗澡的？对，这是师父吩咐的。师兄，你可别想着出来啊！师父说了，要在里边泡1个时辰。师弟，我到底犯了什么错啊？就算要我死，也得给个理由吧！你小子身在福中不知福，知不知道这是多少人梦寐以求的东西？不就是疼点吗？为了修炼，我忍了。大锤师兄，准备好，师弟要加料喽！师弟，你这烹饪的方法还挺别致啊。时间到了，终于结束了。还没呢，师兄。师父说还有一项任务才算完成今天的修炼。只要不是泡澡，什么都行。师兄，这可是你自己说的。师弟，你下手未免太狠。没办法啊，师兄。师父说越疼，淬体才越有效果。师兄，请吧。我算是明白为什么要2个桶了。怎么不疼，反而暖洋洋的，有点舒服。师兄，难道这桶里的水不痛吗？谁说不痛？不过这点痛，师兄还是能忍受的。不愧是师兄，师父说了，接下来1个月每天都要如此，才算是完成炼体。这岂不是意味着自己要连续挨打1个月？关键是今天才大年初1啊，哪有大年初打孩子的？还剩最后半圈，半个月了，总算能完成师父的目标了。好臭，好恶心！师弟，这啥情况呀？大锤，这可是好东西啊！而且今天我要跟你一起泡呢。什么？用这东西泡澡？没错，这可是1阶妖兽的精华，那可是最适合炼体的绝佳宝贝啊！
妖兽宝贝。大锤、永良，你们赶紧跳进去！师傅，这不会有什么问题吧？你小子能有什么问题？你放心吧，这可比你之前泡澡的时候好受多了。别动！你们俩连这点痛都撑不住，还怎么变强？去把药玉淬体。师傅，扛不住了，我感觉自己身体快被点燃了呀！师傅，我感觉浑身都已经没知觉了。长空这孩子心性坚韧，又有瓶中灵液帮助，才半个月就完成了炼体目标。如此一来，倒是给我省下了半个月的时间，计划比我想的还要顺利不少。师傅，师弟醒了吗？他在踏入修行之前，并没有经历过系统的断体，底子要薄弱许多。照这般情况来看，他估计还得再过半个时辰才能清醒过来。你先行修炼，为师今日便开始传授你引气之法。大锤，引气入体乃是修行之根基，需心无杂念，凝神静气。师傅，莫要心急，修行之路漫漫，需循序渐进。你且试着深呼吸，将注意力全部放在气息的进出之间，感受空气进入身体的清凉，以及呼出时的温热。灵虚浩渺慢乾坤，气若幽思静中存。纳息沉心凝一手，引星千月会灵根。丹田静处幽光聚，脉络通时妙运温。去念清行归本我，天人交合入玄门。师傅，我好像感觉到了什么，但又不太确定。莫慌，那便是灵气的雏形。你需更加专注，小心翼翼地将它牵引至你的丹田。这过程犹如引领一只迷路的小羊羔回家，切不可操之过急，否则它便会受惊逃窜。呼！也不知他扩充气海需要几日，时日越长，修仙上限越高。唉，若只有1、2日，以后最多不过筑基。嘘，永良，我正要去找你。你如今丹田恢复的如何了？已经完全恢复了，而且似乎比以前更为宽广些。与我料想中一样。既然恢复如初，那也是时候尝试突破炼气1层了。遵命。那我去师兄房中进行突破吧，在此处可能会打扰到师兄引气入体。这小子扩空气海已然10日有余，照此情形来看，日后结婴有望啊！如此天赋与毅力，若真能结婴，便不必忧虑被寒暴有牵连了。霍兄，此次大难，我夫妇2人恐是在劫难逃了。韩道友，切莫轻言放弃，你们再坚持片刻，宗门的支援即刻便会赶到。没用的，霍兄。难道你未曾察觉，
咱们的行踪一直都暴露无遗，显然是宗门大长老那一脉在暗中蓄意针对我等。韩道友，不然你便将那万灵神光瓶交出去吧。如今你被2个宗门的人追杀，若继续执迷不悟，这偌大的修仙界，你们又能逃往何处？听霍某一言，先保住性命才是重中之重。霍兄，你以为我不想交出此宝吗？可即便我交出去，他们真的便会放过我吗？云哥，可长空那孩子该如何是好？霍兄，你是我韩云在这世间唯一的挚友，你也知道这宝物我才刚获得，还未来得及深入探究，你且将此瓶收好，日后转交给长空，全当是报答我曾经救你一命的恩情。自此之后，你我之间两不相欠。韩云，你把老夫当作什么人了？若是你们此番当真陷入绝境，我霍风皇绝非贪生怕死之辈，定当与你们并肩作战，共同对抗强敌。霍大哥，长空是我与云哥的亲生骨肉，看在孩子的份上，你就帮我们这一次吧。况且此事众人皆知，与你毫无瓜葛。霍大哥，长空被我寄养在一个凡人家庭之中，你拿着此令牌便能寻到他的下落。云哥，有人追过来了。霍兄，我儿韩长空就托付于你了。韩云和秋雨如今究竟是何状况？自他们那日拼死逃离之后，便如石沉大海，再无丝毫音信传来，仿佛凭空从这世间蒸发了一般，着实令人担忧。后来我找了化凡的借口离开宗门，却还是时不时有被暗中窥视的感觉。直到最近50年一度的仙道盛会召开，我才敢接近长空。现在长空在我的引导下，已经一步步走上修仙的道路了。这些日子发生的一切都按照我的计划顺利进行着。石永良的出现算是意外，但也让我的计划更完美了。这样一来，我门下有2个弟子，看起来更加合理自然，长空也相对更安全些。15天了，大锤这小子扩充气海竟然耗费了15天的时间，按这个时长算，他有希望成就化神境界。难道是我在做梦不成？化神境界，整个南离大陆修士如云，也不过3个化神。若这小子真有一天达到化神，那就可以亲手为韩道友讨回公道。师父，徒儿成功进入炼气期了。永良，是不是感觉如今修炼起来比以前顺畅快捷许多了？这皆是师父的恩赐与功劳，弟子不过是运气尚好，有幸得遇师父，方能有此机缘与突破。多谢师父再造之恩。虽意外卷入我的谋划之中，但这小子能拜入我门下，学习更为高深精妙的功法与修炼之道，也算是他的机缘了。对了，师父，师兄引气入体为何需要这般漫长的时间？我记得自己当初引气入体之时，仅仅花费了10天而已。10天？永良这小子居然也是个天才，而且还是单属性火灵根，这般天赋在修仙界亦是极为出众的。如此看来，究竟是我走了大运，还是这石永良走了大运，竟能与大锤这般天赋异禀的人同拜于我门下？这是我的意识空间，我看到了一个瓷瓶。师父，我难道引气入体竟然花了1天时间吗？师兄，你可是足足打坐了1个月啊！准确来说，应该是31天零5个时辰呢。什么？31天？师父，师弟说的可是真的？弟子1个月没吃饭，居然还没被饿死，这修行当真是神奇无比啊！你小子起来后的第一件事，
竟然不是关心自己在修行上的进展与突破，反倒操心起自己饿肚子的问题。你这资质放在整个修仙界简直就是垫底的存在，人家那些天赋卓才的修士都是短短几天时间就能顺利完成气海的扩张，你倒好，竟然足足耗费了1个月之久。足足31天，这情况前无古人，暂且骗他一骗，让他将这事藏在心中，避免引起不必要的窥视。没想到师兄资质那么差，我当初引气入体花了10天时间，应该还算资质不错吧。等我以后变强了，得多帮衬一下师兄。大锤、永良，木秀于林，风必摧之；才高于世，众必非之。灵修图上，锋芒过路者，亦引诸方觊觎，灾厄亦将戒之。师傅，我字还没认全呢，这话未免有些太高深了，我有点听不懂。师兄，师傅的意思是让咱们在修仙之途中要时刻保持低调，遇到事情切不可张扬，要懂得藏拙。若是锋芒太盛，极易引发他人的嫉妒与怨恨，从而招来祸端。师傅放心吧，我也不是那惹是生非之人，定会谨遵师傅教诲，低调行事。还有你们且要牢记，日后在外行走，切记一点，就是自己扩空气海所花费的时间，千万不能透露给任何人。一旦透露，遭人轻视与鄙夷不说，甚至可能因此招来杀身之祸。师傅，就我这么差的资质，还有人会害我？这修仙界也太残酷了吧，还让人不让人活了啊！你懂什么？你想想，那些自认为资质不凡的人，一旦得知你这般所谓的垃圾资质都能踏入修仙之途，他们心中岂能平衡？难保不会心生恶念，对你下手。这叫什么事儿啊？自己一个元婴期，如今却要这般忽悠自己的徒弟，实在是有失身份。唉，罢了罢了，只盼这小子日后能够理解自己的良苦用心。大锤，为师仔细检测了你的灵根，发现你乃是5行杂灵根。这杂灵根相较于那些单一纯净的灵根而言，在修炼速度上大概会慢上5倍左右。杂灵根比别人慢5倍，也就是说人家打坐修炼1天，我就得花费5天时间。这你也莫要沮丧，杂灵根只是修炼速度慢些，并不意味着你就无法在修仙之路上有所成就。修仙史上也曾出现过不少身具杂灵根的强大修士。修炼慢点而已，反正能修炼就行。徒儿拜谢师父赐法。这归元诀，你需用心牢记在自己脑海之中。待你记熟之后，便将这本书毁掉。此功法极为特殊，切不可流入他人之手。师父，这东西难道是什么逆天的功法？这是为师当年与寒光仙子一同前往一处秘境时偶然所得。此功法恰好适合你这种杂灵根之人修炼。哦，原来如此。那个叫寒光仙子的，是我的师母吗？刚才说漏嘴了才改的口。我修行1000年，连小仙子的手都没摸过，哪来的师母？你小子哪来这么多问题？赶紧先吃饭，然后滚到房间去背功法，别再问这些有的没的了。修仙界的境界划分极为复杂且严格，大致可分为断体、炼气、筑基、金丹、元婴、化神。其中断体之境实则仍为凡人范畴，只不过身体素质相与普通凡人要强上许多。而炼气期分为10层，即1、2、3层为初期，4、5、6层为中期，7、8、9层为后期，10层则为圆满之境。师父，师弟现在是炼气1层，也就是处于炼气初期哦。没错，永良此时便是炼气初期。不过炼气初期的修士虽强过凡人许多，但若是与凡人中那些修炼真气的强大武者相比，却仍稍显逊色。师父，到炼气中期是不是就能轻松击败武者了呢？炼气4层才算是真正踏入修仙界的大门，到了这个境界，
便能简单的使用驱雾术操控飞剑杀敌。只要使用得当，斩杀一般的武者并非难事。此时，修士与凡人之间的差距才会逐渐明显地展露出来。不过，使用驱雾术极为浩浩灵力，不可轻易施展。长空，你需尽快突破到炼气中期，才算是在凡间有一定自保能力。徒儿一定好好努力。万没想到长空这孩子能有如此天赋，扩空气海耗费了足足1个月，完全打乱了我的计划。唉，再多给我些时日吧，1天也好，让我多教教长空，多陪陪长空。师傅，功法我都背下了，只花了7日就能熟背理解桂圆诀。长空，你表现不错，想吃什么？明天师傅给你买。师傅，我要吃馒头。你这傻孩子，馒头有什么好吃的？我就喜欢吃馒头。好，明天给你买10个大馒头。谢谢师傅。你怎么乐成这样？吃馒头就这么开心？不是的，师傅，我想起刚认识师傅那会儿了。要不是师傅，我做梦都过不上现在的日子。时间过得真快啊！有人在暗中窥视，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是啊，时间过得真快。师傅，怎么了？你随我来。徒儿，为师给你上最后一课。最后一课？师傅，徒儿刚才是不是说错话了？我不吃馒头了，师傅不要赶我走。傻孩子，不关你的事。为师是要去闭死关。死关？死？师傅，你还这么年轻，怎么就要死了？好了，别哭了。为师刚才感受到一丝契机，是要突破去了。突破？那师傅什么时候回来？不知道要多久，也不知道能不能回来。这便是闭死关。啊，那师傅能不能别去了？长空，你记好了，这便是为师教你的最后一课。朝闻道，夕死足矣。朝闻道，夕死足矣。师弟快出来，师傅变成神仙飞走了。够远了，就在这里把人引出来吧。云海顿首，霍老狗，你居然真要突破了！藏头露尾的鼠辈，我华凡10级载，今日突破理所应当。痴心妄想，今日有我，你突破不了，银银全废，拿你祭天！冥顽不灵，狂妄至极！师兄，你已经在这里坐了1天了，我蒸了馒头，你去吃点吧。我现在不喜欢吃馒头了。师兄，师父走了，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我不知道。师弟，你见过的世面比我多，你觉得咱们现在该如何是好？师兄，你离踏入炼气境仅差1步之遥，此地灵气太过稀薄，我们最好再找一个更适合修炼的地方。可我觉得这里挺好的，而且师父说过，修仙修的就是资源。我们留在这红岩镇，没有灵石，没有丹药，恐怕一辈子都难以在修仙之途有所见习。可我还是想留在这儿，等师父回来。
师傅的境界最少也是金丹，金丹修士要是必死关，没个几十年出不了关。几十年？对，甚至上百年都有可能。你总不可能一直耗在这儿吧？师傅临走前的话，你难道忘了吗？朝闻道，夕死足矣。吾辈修士当有坚定的向道之心。师傅的话我当然记得，但这些文绉绉的东西我不懂。之前我们村子里有个黑娃，他爹走了之后，就穿着白衣服在屋子里待了3年。我也想像他一样。那叫守孝，师兄。好，那我就先给师傅守孝3年，到时候再考虑离开的事。师兄，我真有些分不清你是真不懂还是假不懂了。师兄，师傅给你留下了多少灵液？灵液？哦，你说的是葫芦里的水，还有不少呢。那就好，你可以留在红岩镇，可以依靠灵液修行。等到了炼气4层，拥有了一定的自保之力后，再考虑离开的事。啊，师弟，你是想一个人离开？师弟，师傅留下的灵液多的是，以后我把灵液分你一半，你没必要出去找资源的。灵液再多也有用完的一天，既然是师傅留给你的，你且自己收着。资源的事，师弟自己想办法就是了。况且这天广地阔，我想去看看。那师弟要是离开了，一定得多回来看看我。师兄放心，我现在才炼气1层，去不了太远的地方。那就好。对了，我们去师傅的房间看看吧，说不定师傅留下了什么防身的宝贝，你带在身上，出门也安全些。这什么呀？师弟，你看，这是什么？这应该是灵石吧？灵石？对，师傅说过，灵石就是修仙界通用的银子，可以买东西，而且还能吸收里面的灵力，用来加快修炼速度。确实是灵石，但这种蕴含如此强大灵力的灵石，我还是生平第一次见。依我之见，这应该就是传说中的中品灵石。中品？也就是说比普通灵石还高级些，比银子还高级，那相当于修仙界的金子了。师弟，箱子里有10几颗呢，你带些在身上，毕竟穷家富路嘛。不行啊，师兄，这中品灵石太过惹眼，我一个炼气1层带在身上，就像是拿着黄金的儿童，灵石没花出去，命就没了。没事，师弟，师傅留下不少东西，我再给你找找有没有不那么起眼的东西。师弟，你快看看这里面是什么，对你有没有用？纳气丹。师弟，纳气丹是啥东西啊？纳气丹可以加快炼气期的修炼度，是极为珍贵的丹药。这袋子里装的应该是灵草的种子，这纸上所记载的想必就是纳气丹的丹方了。那岂不是意味着咱们可以自己炼制丹药了？师兄，这虽然有丹方和种子，可咱们没有灵田，没有丹炉，更要命的是，咱们根本就不会炼制丹药啊！怪不得师傅没种灵草，原来种植灵草还得需要灵田啊。不过这灵田究竟是如何形成的呢？我也不太清楚，不过应该是灵气浓郁的地。啊！师弟，我有办法了！师弟，你看，灵田这不就有了吗？师兄，1块中品灵石等于100块下品灵石，你这也太奢侈了。没事儿，亏也就亏1块灵石，万一要是成了，种出灵草，我们不就有源源不断的灵石了吗？我以前身上最多也就5颗灵石。师弟，你放心，你师兄我以前种庄稼可是一把好手，种灵草肯定也没问题。师兄，种灵草跟种庄稼能一样吗？那有啥不一样的？现在应该差不多了，咱们就等着灵芝发芽吧。师兄，虽然我不懂种植，但应该要浇水吧？啊，对，肯定要浇水。师兄，你真是种庄稼的好手吗？那当然，师兄还会骗你不成？师弟，这可是师傅留下的灵液，
这么弄是不是有点太浪费了？没事儿，这样灵气就更充裕了，舍不得孩子套不到狼嘛。师兄，你说这灵草要多久才能长出来？根据我多年种庄稼的经验，怎么也要个7、8天吧。你先回房吧，这里我看着就行。难道灵草生长速度都如此之快？这才过去3个时辰啊！再等几天，等灵草成熟了，然后就能炼丹了。有灵石又有丹药，师弟就不用离开了。唉，忘了，葫芦里的水刚才浇完了。这瓷瓶的水为何感觉越来越有劲道了？确实感觉比以前灵气更充足了。难道这瓶子里的水存放的时间越久，劲道就越大？难道这水除了对修炼有帮助之外，还能让植物复活或者加速生长？看来自己以后不能再用葫芦喝水了，必须得去买个水袋才行。看来这葫芦以后是真不能用了。有灵液的帮助，感觉还有5天就能突破到炼气1层了。唉，要是丹灵根，估计1天就行了。什么情况？师弟，快，出大事了！难道是灵液的效果？应该是吧。师父留下的灵液真是神奇，长得这么快，我们赶紧再多种一些，马上就能有一大堆的灵草了。然后用灵草换灵石，用灵石买功法，买飞剑，买法阵。那师弟，知道这是什么草吗？能卖多少灵石呢？换了灵石，要去哪里买功法和飞剑呢？不对啊，我们可以炼丹，师傅不是留下了丹方吗？对，炼纳气丹，反正不缺灵草，炼上一堆，到时候很快就能到炼气中期，甚至炼气后期。哈哈哈哈！师弟，你会炼丹吗？不会。师兄，你会吗？我也不会，我只会做饭。炼丹和做饭应该差距有点大吧？看来我必须得走了。师弟，你别急，我们再想想办法。等丹炼出来，你就不用走了。师兄放心，我出去是为找丹炉和炼丹的法子，等找到了就立刻回来。那就好。不过我马上就炼气1层了，等我突破了，你再走吧。这么快？师兄这修炼速度，估计修为很快就能超过了我了。那是当然的，谁叫我是师兄呢？这啥意思啊？自己还真是个喝水的命啊！再这么喝，自己还不得被撑死？没想到自己现在也算是踏入修士的行列了，炼气1层。那师弟是不是就要走了？到时又只剩我一个人了。灵气奔腾，气海翻涌，这就是炼气吗？这瓶子可是个宝贝，不知道用内视的法子能不能看出点什么来。万灵神光瓶，这名字听着就霸气十足啊，想必一定是个了不得的宝贝。让我再好好研究研究。怎么什么都看不清？算了，可能是现在修为太低了吧。天色还早，再巩固一下修为吧。师兄，要不你跟我一起走吧？
不行啊，我还得留在医馆里，我送送你就得回去了。师兄，你这一送都送出去10里地了，你再送都送到大石城了。放心，师弟，大石城还有40里，还能送好一会儿呢。不是吧，师兄，你还真想送我到大石城啊？师兄，你真得回去了，这样还能在天黑前赶回红石镇，不然夜间赶路太过危险。还早着呢。再说了，这地方哪会有什么危险？师兄，你待在这里，我去看看。不行，要去一起去。什么怪东西？尸鞭！师弟，师弟，你没事吧？不打紧，没什么大碍。师兄，你刚突破炼气1层，力气怎么比我还大？包里有菜刀，但这东西铜皮铁骨，刀剑难伤。师兄，你帮我拖延片刻，我施展法术解决它。好。师兄，师兄，闪开！爆！师弟，你怎么了？强行施展高级术法，有点脱力，休息一下就好。2个炼气1层。在下石永良见过前辈。在下韩长空见过前辈。我看这里有浓郁的火属性灵气，是你刚刚施法击杀了那具行尸吗？是的，前辈，在下正是火系灵根。单属性火灵根？是的。你小子也不错，看你根骨应该不到20岁吧？你是什么灵根？回前辈，小子是杂灵根。老夫原本以为能捡到2个资质不错的天才，结果你却是个杂灵根。虽说你体内灵力还算浑厚，可就凭这杂灵根，今生在修仙之途，怕是难以有所成就啊。看来自己的资质果然是差到了极点，这辈子想要在修仙界出人头地，恐怕是没什么希望了。石永良，你可愿加入我宗门？前辈，不知我师兄他……这个小子资质不行，而且我宗门主要是以炼丹为主。你是火属性灵根，一旦踏上丹道，日后修炼必定事半功倍，前途不可限赖。但他的资质实在是难以符合我宗门的要求啊！师弟，我觉得你加入宗门是最有前途的。我的资质确实不行，所以加不加入宗门对我来说都一样，你就不用管我了。我在这里守着师傅的医馆挺好的。师兄，你放心吧，我会经常回来看你的。啊，那咱们就上路吧。瓶子啊瓶子，现在又只剩你我了。前辈，您为何会突然出现在红岩镇呢？老夫是为了追一名邪修，那邪修作恶多端，在这附近为非作歹，残害了不少无辜生灵。老夫一路追踪至此，好不容易才将其斩杀。之后，我便想着看看附近是否有受害之人变异，结果没想到还真让我碰上了。修仙果然危机重重，进了宗门后得好好学习炼丹术，学成之后回去找师兄。也不知炼丹难不难学。
需要花费多少时间？韩神医，韩神医，张娘，您这是？韩神医，我见你最近又长高了些，身上衣服已经有些不合身了，看着怪别扭的，所以我就想着干脆给你做了这么一套，你快试试看合不合适。张娘，使不得呀，我这衣服虽说不是特别合身，但也还能凑合着穿呢。您费心了，这衣服我可不能收。你这孩子咋这么见外呢？赶紧收下吧！你忘了呀？前几日我胸口闷得慌，而且干活的时候经常直不起腰来，那叫一个难受啊。后来在你这儿拿了药丸回去吃，嘿，你猜怎么着？吃了药丸，病一下就好了。而且我感觉现在身体也比以前好多了，整个人都不觉得累了，精神头十足呢。前几日，张娘确实来过。我看他难受的厉害，于是制药时偷偷放入了灵液，没想到竟有这般好的效果。张娘，这本来就是我作为医者应该做的，而且您当时也给我诊金了，我哪能再收您这衣服呢？这衣服呀，是你王叔还有李伯他们一起花钱买的布料，我就是动动手的事儿，也没费啥力气。这可是大家的一番心意呀。你要是不收下，可就辜负了大家伙的心意了。行，那我就收下了。劳烦您替我谢谢他们啊。张娘，这里还有些药丸，可以补充气血，您拿回去吃，对您的身体肯定能有好处的。韩神医，那我就不客气了。师父留下的这些书籍，自己竟然只用了3年时间就全部看完了。接下来，该去哪里寻觅更多的书籍来研读呢？韩神医，里屋的门修好了，你看看这医馆里还有什么其他需要修理的地方，尽管告诉我，我一并给你解决了。李伯，我这几年都没怎么好好的给你们看病，可你们还如此热心的帮我。韩某心中实在是愧疚万分啊！韩神医，你可千万别这么说。咱们这些老街坊们自从吃了你的药，这几年几乎都没人生过病，这可都是你的功劳啊！要不是你，咱们哪能过得这么安稳自在呢？自从经常服用自己发明的药丸后，大家的身体状况都有了明显的改善。如今除非是摔伤或者遭遇意外受伤，平日里几乎都不会生病。自己平时都没什么行医的机会了。李伯，我最近想去外面买点书籍，你有没有什么推荐的地方呢？啊，房间里的书架我都帮你扩建了好几次了，你竟然都看完了？看完了，所以想去大城里看看，或许能找到更多有用的书籍。韩神医，离咱们红岩镇50里地有个大石城，那里面就有很多书店，说不定能满足你的需求。大石城吗？以我现在修为，跑过去1个时辰应该就能到，去看看也好。李伯，那您先帮我照看一下医馆，我出去一会儿。行，韩神医，这里我看着就行。你个小兔崽子，给老子站住！救命啊！救命啊！大侠，救命啊！大侠，救救我！我给你当牛做马，做狗做马都行啊！小子，别多管闲事！这小崽儿是个小偷，偷了我主家的宝贝。我没有，大侠叔叔他们诬陷我，我只是路过他们家门口，他们就非说是我偷了东西，还想把我抓走卖了。你说他偷了东西，可有证据？证据？
我亲眼看见他从屋里出来，手里还拿着东西，这不是证据是什么？我是被他拉进屋里的，他想逼我承认偷东西，我好不容易才逃出来的。既然你们说他偷了东西，那我们就去官府理论，让官府来评判是非。小子，我劝你还是少管闲事。我张家少爷可是仙人，你惹不起。莫非你家少爷是那至高无上的炼气3层？哼，没错，我家少爷再等1年就是炼气3层了。这张家公子境界确实不如我，但张家在大石城应该有些背景，自己现在没有背景，也不会术法，还是不要招惹麻烦好。但也不能就这么看着他被抓走，对方无非就是求财罢了。这位兄弟，咱们行走江湖最讲究的便是规矩。今日之事，我也无意追问你为何要绑走他，大家都各退一步，你直接出个价吧。10两银子。你小子算你运气好。谢谢大侠叔叔救命之恩，以后我就是大侠的人，让我给叔叔端茶倒水吧。你叫什么名字？有家人吗？大侠叔叔，我就叫小牛，没有家人。自己当初拜入师门时，不也是这般懵懂无知，被师父收留教导，才渐渐成长起来的吗？罢了，还是先带回去再说吧，走一步算一步。小牛，那你先跟我回去吧，以后再做打算。这叫什么事儿啊？本来是来买书的，总共就带了10两银子，结果银子花完了，一本书没买。在这等我一下。走吧。韩神医，你回来了。李伯，多亏了您啊。李伯，稍等，这些钱您拿着。韩神医，这钱太多了，修个门我就收点木材钱就行了，这工费就免了。这小孩是……哦，是镇外的流浪者，我见他年纪尚小，无依无靠，便决定收留下来，也算是给这医馆寻个传承之人吧。不错，眼神有光，说明这孩子挺聪明，学医应该没问题。那你们先忙着，我先回去了。小牛，这里以后就是你住的地方，你先到后面厨房烧水准备洗澡，我去给你找些衣物。好的，叔叔。小牛，这衣服是我以前穿的，你穿着可能会稍大些，过几日我让张娘给你做一套新的。叔叔，不用，我还在长个子，这衣服大了也比小了好。你这孩子，这衣服必须得得体，而且你见过哪个郎中穿的衣服不合身的？小牛受教了，全凭叔叔安排。这才是乖孩子。小牛，你姓什么？是哪里的人？叔叔，我从小就在大石城，大石城有很多跟我一样的孩子，他们都叫我小牛。以前我们有个老大，是他在城外捡到我的，具体的我也不清楚。你们老大为何不管你？叔叔，我们老大已经被张家的人抓走了，而且还有其他的伙伴也被抓走了。可恶的张家！小牛，既然你来了我这里，就放心在这里住着，顺便跟我学个医术，以后方能养家糊口。多谢叔叔。既然你没有名字，那我就给你取一个吧，不然以后出去行医，被人称为小牛可不行。既然你跟我学医，那就叫韩善泽。善是善良善举之意，泽有恩泽、惠泽的含义，寓意着能够以善行为他人带来恩泽与福祉，广施善德，福泽四方。按这个速度，过完年应该就能炼气6层了。不过空有境界，术法的事还是没有头绪啊。小牛这孩子倒是不错，人机灵，学东西很快，药性医理几乎一点就通，手脚也麻利，做事有分寸，这回算是让我捡到宝了。叔叔，怎么了？小牛，天色不早了，
再过半个时辰，就将医馆的门给关了。好的，叔叔。炼气3层，居然也是个修士。神识探查，我竟然看不透他的修为。在下刘青，见过前辈。刘道友客气了，前辈可不敢当。在下韩长空，不知道友此时到此所谓何事啊？在下是白云派外门弟子。我与我的几个师兄接到大石城的求援，听闻大石城附近时常有小孩失踪，情况颇为蹊跷，所以我们便分头查探情况。刚刚路过此处，瞧见你这医馆中有年龄差不多的孩童，所以就过来查探一番。还望韩道友莫要见怪。这件事情我也曾听镇上的人说起过，不过平日里倒并未发现有何异常之处。倒是在下多虑了，想必是有韩道友这般的高手坐镇，那等宵小之辈才不敢轻举妄动呀。要真是什么邪修作乱吗？出现像之前那种刀枪不入的形式，不会术法可就麻烦了。眼前这人是宗门出来的，应该有门路。眼看就快到饭点了，刘青道友，不如留下来吃顿便饭。这人身份不明，修为又高，此时主动留我吃饭，莫不是真与邪修有什么干系？韩神医，我最近老是咳嗽，你能帮我看看吗？李伯，这边请。刘道友，还请稍等片刻呀。李伯，您现在年纪大了，平日里可得多注意休息啊。现在冬天到了，您这就是感染了些风寒，不是什么大问题，我给您开个药方就行。还得是韩神医你呀，这些年要不是你在这儿，咱们镇上还真难请到这么好的大夫呢。韩神医，这得多收钱啊！李伯，说这话就见外了。小牛住的那个房间窗户有些松动，您老养好了身子，过几天再来帮我修缮一下就行了。这怎么行呢？这大冷天的，小牛年纪还小，可不能冻着呀。我现在就回家去拿工具过来。李伯，您这风寒可还没好呢，可不能再瞎折腾了。小牛年轻，火气旺盛，而且屋里还有火炉，冻不着他的，您就放心吧。韩神医，既然你这儿还有客人，那老头子我就先走了。身为修士，居然如此耐心给凡人医病，而且看样子似乎在这镇子中行医多年了，言行举止不似伪装，应当没什么坏心思。看来是我多虑了。韩道友心胸倒是颇为宽阔啊。刘道友久等了，里边请。里边请。小牛，做饭。是叔叔。韩道友留在下吃饭，恐怕是有些事情相询吧？不瞒道友，在下平日里鲜少能见到真正的修士，对于这修仙界的诸多门道，实在是了解甚少，所以便想着趁此机会向刘道友请教一二。韩道友客气了，不过是些许简单的问题罢了。刘道友言重了，这里边不过是一株常见的灵植罢了，也算不上什么贵重之物，还望道友莫要嫌弃才是。韩道友，这东西可是价值15灵石啊！刘道友收下便是，我这儿其实还有2株呢。原本想着找个合适的地方出售了，好去买一本术法来修炼。道友，不如你直接将这东西卖给我吧，我可以拿功法和你交换呀。竟然还有这种好事！这几年培育了不少灵药，不过也不能一下拿太多出来，免得引起注意。刘道友，我目前确实只有这2株了，其他的还在培育之中呢。这寒禅空竟然还会自己培育灵芝，这可着实不简单啊！之前为了确认灵草的正常生长速度，种了点儿，都没浇过灵液。
此时倒是能帮我打个掩护。不瞒韩道友，你这灵芝要想成熟，至少得3年的时间呀。唉，确实呀，因为之前不懂这些门道，所以就胡乱种了一些。你手里拿的这些，还是我5年前种植的呢。早知道当时我就该多种一些了，如今想想，真是后悔不已啊。韩道友不必介怀，3年时间对于修士而言，不过是弹指一挥间罢了。韩道友，你这3株灵植，我就按照每一株15灵石的价格来算，3株加起来就是45灵石了。这2本功法在坊市上出售的价格，每一本是20块灵石，总共就是40灵石。这5块灵石给你，应该就能补上差价了。刘道友言重了，你这可是送货上门，帮了我的大忙啊，哪有让你不赚钱的道理？这5块灵石就当是你的利润了，你便收着吧。那就多谢韩道友的慷慨了。不瞒韩道友，这是刚加入门派后，每个新弟子都能领到的2本基础功法。这本里面涵盖了攻击和防御方面的5行法术，你只需要从中挑选对自己有用的去修炼就行了。韩道友，这本术法就是御剑诀，是修士用来御剑飞行的术法。不过，这可是个极为耗费灵力的法术。一般来说，修士必须得达到炼气6层，才有足够的灵力去支撑施展它呢。当然了，炼气5层的时候也能勉强使用，只是估计飞不了多远，灵力就会消耗殆尽了。自己马上就要炼气6层了，那岂不是很快就能体验一把御剑飞行，过那仙人般潇洒自在的瘾了？刘道友，不知这剑要在何处购买啊？这飞剑其实我们门派里炼气4层的弟子就要配发了，虽说那时候还不能用来飞行，但可以凭借御剑术操控飞剑去斩杀敌人。要是韩道友想购买的话，可得去很远的方士才行。好，刘道友，韩某目前就这些疑问了，就是还不太清楚这坊市在哪个方向呀？从这儿过去，沿着这个方向走上2天的路程，就能抵达坊市了。好，那咱们先吃饭。小牛，去将我的酒取出来，今日难得有客，咱们可得好好招待一番。是。灵酒，之前试着用灵液种过一些普通药材，同样1天就成熟了，而且也带着灵气。于是便按照书上的法子试着酿了药药，没想到真成功了。哈哈，刘道友不必惊奇，这东西是我师父留下来的，只可惜啊，他老人家现在再也喝不成了。唉，韩道友节哀呀。刘道友误会了，我师父只是去避死关了，说不定哪天就突破就回来了。小牛，坐下吃饭了。今日我韩某能与刘道友相识，实乃我韩某之幸啊！我先敬道友一杯。真是痛快，刘兄谬赞了，你我2人不过是互相印证罢的。哈哈，大锤兄弟，我就先回去了，改日再聚。刘兄慢走。确实都是些简单的小法术。之前师父说过，我是杂灵根，5种灵气都能吸收。既然如此，那理论上来说，这5种属性对应的法术，自己应该都可以施展才对。5行法术各有特点，金火善攻，金属性法术最为锐利，攻坚首选；火属性法术最为凶猛，召唤烈火，威力不容小觑。水土善守，水属性法术可以形成水幕，最为多变；土属性法术凝结体强，有所限制，但最为坚固；木属性法术攻击防御都不算强，但最为隐蔽，可以用于偷袭或者侦查，起到出其不意的效果。现在我最缺的就是攻击手段，还是先练习火球术吧。只是这房中实在施展不开，正好刚下过雪，要不干脆直接去镇外练习吧，那里场地开阔，也不用担心会波及旁人。
这火球术能够顺利凝练出来，大体上应该是没什么问题了。只是这施展的手法嘛，还是显得有些生疏。继续练习，让这手法变得洗练起来。对了，可以试试用神识控制火球术。看来这神识的运用还得好好加强啊！没想到这火球术在运用神识锁定目标之后，速度竟然能快了1倍不止，威力也明显增强了许多。只是现在自己的神识所能覆盖的范围着实有限，仅仅只有方圆15丈的距离。一旦超过这个距离，这准头可就没办法保证了。这在实战之中，属实是有点不够用呀。只用5、6次火球术，灵力就耗尽了。还好有灵液可以补充灵力，不然1个晚上也练不了多少次。火球术练得差不多了，终于是补足攻击术法的短板了。小牛，明天早上开始你就不用做早饭了。叔叔，是明天开始就要锻炼身体了吗？没错。小牛确实是个好孩子。可惜没有灵根，没法修炼。先锻炼身体，之后给他找些凡间的武功吧。昨晚练了上千次，现在差不多可以瞬发了。自己这火球术如今威力倒是巨大，不过光有攻击可不行，要不然就练习一个防御法术吧。这样一来，攻击和防御手段就都具备了。在面对各种突发情况的时候，也能多几分应对的底气。这土墙术的施展难度要比火球术高些，不过好歹算是熟练掌握了。之前埋头修炼，从未有过实战，这可是个难得的观摩机会，但得找个安全的地方，远远查看，不然被卷入争斗之中，那可就危险了。得找个再近点的地方。这地方看得更清楚了，而且对方也发现不了自己。都是白云派的义父，是刘青的同门。刘青不是说有一位炼气后期的师兄跟着呢？奇怪，怎么会3打1还这般吃力？听不清他们在说什么。对了，五行基础法术上写着，将木属性灵力运转到耳朵或者眼睛上，可以增强听力和视力。成了！你这孽畜，休要张狂！等我们师兄过来，你就死定了！哈哈哈哈哈！你们师兄，就别指望你们师兄能来救你们了。你以为我不知道他去了其他镇子？你怎么会知道？怎么，很意外吗？不怕告诉你们，那地方只是我弄的一个障眼法，他就算能御剑飞行，也不可能这么快赶回来。只要杀了你们，吸收你们的神魂和修为，我就能达到炼气后期。到时候就算你师兄来了，我也能将他斩杀。到那时，我就又能突破1层修为了。师弟！师弟！好邪乎的功法，竟然可以击杀旁人，提升自己的修为。听他刚才的意思，此时应该还是炼气6层。
修为并没有比我高多少，不过手段有些厉害。师兄师姐，你们没事吧？刘青，你还回来干什么？不是让你去通知师兄吗？师兄那地方太远了，我本来想去前边找另外一位前辈帮忙，结果他好像出去了。嘿嘿嘿，又来一个炼气3层，不错不错。这人凝练术法的速度好像不太快啊。也对，正常修士没有灵液帮助，使用灵石又太过奢侈，应该需要很长时间才能熟练一门法术。法术施展速度上我有优势，如此一来，倒是可以找机会出手。击杀这邪修没把握，但是救下白云派这几人应该没问题。毕竟我跟刘青也算是相识，不能眼睁睁看着他被邪修残害。我看你们还有多少符咒！哼，今日你们插翅难逃，乖乖受死吧，还能少受些痛苦。师姐，你没事吧？我没事，就是被那反震之力伤得有些厉害。师姐，那符咒还有吗？没有了，那已经是最后的一招。刚刚王师弟出事的时候，我一时慌乱，都没来得及用这符咒。道友是何人？藏头露尾，不敢以真面目见人吗？你先把面罩摘了，再说这种话，不然别人还以为你爱好独特，喜欢自己骂自己呢。哼。怎么反应这么快吗？我可是用神识锁定他了，不应该啊！而且我这火球术可是瞬发的呀，怎么还能被他躲过去呢？终于知道对方刚才怎么躲过我术法了。原来只要用神识锁定攻击位置，对方就能察觉。不实战果然有很多东西不知道。对方神识范围比我大得多，反应也比我快。既然如此，只能扬长避短，用量取胜。不可能！炼气5层怎么会有这么多灵力？我不信你灵力无穷无尽，还来！臭小子，坏我好事，我记住你了！前辈，刚才怎么不用飞剑杀他呀？我要是有飞剑，还用你说？关键是我连御剑术都还没学，飞剑也还没买啊！我与他无冤无仇，不想造这杀念。前辈，他可是邪修，何必手下留情？几位，那人应该已经走远了，你们也赶紧散了吧。看来确实没人跟着，算是彻底安全了。换身衣服，再悄悄回医馆，想报复也找不到我头上来。这几个人怎么阴魂不散？叔叔，您回来了。韩道友，昨晚我师兄和师姐被那黑袍恶徒打伤了，急需找个地方医治。我就想起韩道友您是神医，这才带着他们过来治病，实在是冒昧了，还望您不要见怪啊。张衡师兄，这就是我之前跟您提到过的韩道友。在下白云派张衡，见过韩道友了。张道友有礼了，不知这两位道友情况如何呀？韩道友，我刚刚试着探查了一下他们二人的体内情况，发现有一股黑色的能量正在其中游走不定，而且还在疯狂地吞噬着他们的灵力呢。虽说那黑色气体目前看起来数量并不多，
可奇怪的是，无论我用什么方法，都难以将其驱散，着实是棘手的很啊。那你们为何不回门派内找高手帮忙呢？以你们白云派的底蕴，想必门内定有能解决这问题的能人吧？不瞒韩道友，我们门派距离此处着实有些远，就算我驾驭飞剑全速赶路，往返一趟至少也需要5日的时间。可我这飞剑一次顶多也就能带1人回去啊。他们2人，一个是我师弟，一个是我师妹，我又怎能抛下其中1人不管呢？所以实在是没办法了。思来想去，我就想起了刘青提到过的你，想着你医术高超，或许会有什么办法，这才冒昧前来打扰。还望韩道友莫要怪罪啊。自己平日里给镇上的普通百姓看病倒是轻车熟路，可还从来没有给修士诊治过伤病呀。这修士的身体状况和凡人可有着天壤之别，自己着实是没什么把握。张道友，这事儿我也不敢给你打保票啊，我先查看情况再说吧。自己的灵液功效神奇，说不定能解决这个问题。可毕竟此前从未尝试过用灵液给修士驱这种诡异的黑色气体，只能试试看了。2位道友，在下确实没什么十足的把握，只能尽力试一试了。要是实在不行，你们恐怕就得另寻他法了，还望2位能够理解啊。张道友，你们现在在前厅稍作歇息吧，我去准备准备，看看能否想出应对之法。韩道友请便，我等在这里候着便是。不能直接拿出去，得装装样子。看来这韩道友为了救自己的师弟师妹，当真是煞费苦心啊！瞧这灵力损耗的模样，想必是用尽了全力。叔叔，您没事吧？我没事，你将这2颗丹药拿给他们服用吧。要是这都不行，那韩某也实在是没办法了。这是成了！哈哈哈。看来自己的万灵神光瓶还真是个宝贝啊！这灵液的功效如此神奇，连这般棘手的情况都能搞定，当真是厉害的很啊！韩道友，有用啊，真的有用！他们体内的那股黑色气体已经被彻底清除了，气息也平稳了许多，只要再打坐调养一番，想必就能恢复如初了。既然如此，那就让他们再次打坐恢复吧。我这灵力损耗也不小，也得回房间打坐恢复了。师兄，现在咱们怎么办？这韩道友可是救了咱们的命，咱们可得好好感谢人家才是。这件事情你放心，我相信把这事儿给宗门长老说了以后，他们肯定会有所表现的。毕竟韩道友这医术如此神奇，帮了咱们大忙，宗门定不会亏待他的。那邪修的术法实在是太过诡异了，而且靠着那邪术提升境界极快，我怕到时候咱们再遇上，也不是他的对手。这弑确实有些能耐，上次交手的时候就从我的手中逃脱了，这才短短几天时间，竟然就突破到了炼气6层，这修炼速度着实惊人。师公，那咱们是要先回宗门吗？咱们必须先回宗门，将这件事禀报给宗门长老。主要是咱们都是外门弟子，平日里压根就没有办法直接联系宗门，所以只能亲自回去，将这邪修的情况详细告知长老们。韩道友，我们要回宗门了，这里面是20块灵石，全当是这次的诊金了。些许灵石，还望韩道友莫要嫌弃。既然张道友话说到这份上，那韩某就不多推辞了。
只花了1点灵液，白得了20块灵石和一个储物袋。有了这储物袋，以后出门就方便多了。他们说，只要用灵力探入储物袋，就能看见储物袋内的物品，然后再用灵力包裹住物品，利用神识将物品隔空取出。坏了，还不会用灵力操控物体，先学一下御剑诀，原理应该差不多。原来这御剑术还分2种情况，一种是操控凡间之物，另一种就是操控法器。我这还真不好控制啊，不过我就不信我学不会。终于成了，怪不得修仙动辄数十年、数百年，就这一个简单的手段就得练习这么久。要是其他修士没有灵液，岂不是得练习10几天？要不是有万灵神光瓶，自己估计现在还跟小牛一样，只能成为一名普通的武者。说不定自己早就被那阴阳蛇毒死了，坟头草都长到高了。此处向东500里有一个坊市，刘青说那是修士交易的地方。现在有了储物袋，出远门方便多了，正好去看看。小牛，进来。叔叔，昨天晚上您在房间与歹人搏斗了吗？小牛，昨天叔叔在练习功法，这些都很正常。叔叔，我这就帮您打扫。小牛，打扫的事情不着急，我要出去几天，这段时间你尽量不要出门，等叔叔回来。放心吧，叔叔，小牛一定好好看着医馆。行，每天锻炼的事情也要坚持，明白吗？你现在锻炼身体，天天都要吃肉，这些银两先拿去用，千万别给叔叔节约。小牛，这里边的东西，你每天早上起床后就喝一口，然后再去锻炼。而且这东西你只能放在房间内，不能带出房间，要是被人看见，恐怕会有危险。叔叔，你什么时候走？现在就出发，争取早去早回。你先去锻炼吧，叔叔准备一番就走了。居然放不下，这应该是低阶修士用的储物袋，才只有3尺见方的容量，实在是小了点。算了，先装30株吧。这次一定要买把飞剑。有了飞剑，自己无论是赶路还是在战斗中，都能多一份保障。这一路还算顺利，至少没遇到什么麻烦事儿。这地方不错，正好休息一番。这里怎么会有灵气晃动？难道这石壁内有什么宝物不成？神识无法穿透，这里边肯定有宝贝。这要是能获得里边的宝贝，自己到坊市去换取一把飞剑应该不成问题。这都没反应，绝对是个好宝贝。看我加大强度！是哪个小兔崽子在攻打老夫的洞府？小子，是不是你在攻打老夫的洞府？哼，小小的炼气5层也敢攻打老夫的洞府，简直是活腻了。道友，在下路过此地，无意冒犯，我这就离开。道友，不过误会一场，何必大动干戈？哼，攻击我洞府的阵法，害得老夫损失2块灵石。今天你要是不将灵石掏出来，老夫不可能放你走。2块灵石对吧？我放在这儿，你自己来拿。还想骗我出去？果然心怀不轨！你这老头真不讲理，
非要胡搅蛮缠，那斗上一场便是。你个臭小子，住手！老夫的阵法呀！小子，住手！你走吧，老夫不要你赔灵石了。刚刚自己要走，他不让，现在却又突然认怂了，莫不是有诈？老头，我问你，你是何人？为何出现在这荒郊野岭？道友，你我无冤无仇，为何惦记我一个老头子？你看我穷的只剩这阵法了，要不我把这阵法给你，你放我一条活路。老头，我不要你的阵法，我就问你问题，你直接回答就行了，不然我的火球术可不是吃素的。唉，老头子，我就是一名散修，不住这里，难道还能住在坊室里啊？散修为何就不能住在坊室内？我说你小子想弄死我就直说，何必在这里问这些无聊的问题，羞辱于我？你就直接回答就行，别磨磨唧唧的。唉，因为没灵石啊，要是有灵石，谁愿意住这破地方？坊市最便宜的房屋都要1块灵石1个月，一年就是12块灵石，谁住得起呀？道友误会了，韩某初入修仙界，所以不知道这散修会过得如此窘迫，还望道友理解。你真是初次进入修仙界？放心吧，我看你也不是我对手，所以我就算说了也无碍。既然如此，那你就问吧，老头子我知无不言。道友，不知坊市怎么走？我想去坊市看看。咱们这附近只有一个坊市，不过进入坊市需要人引荐。老头，你直接说，别跟我玩这些虚的。嘿嘿，小子，你也知道这仙凡有别，就算你是修士，也不能随便进入坊市。万一你是邪修怎么办？你就直说，要怎么才能进入坊市？这样，看在我俩有缘的份上，你就给我1块灵石作为引路钱。而且老头子我在坊市可是混迹了几10年，只要你想要的东西，老头子我都知道在什么地方购买。老头，要不咱俩打个商量？小子，你有话就直说。1块灵石的引路费用我给你了，我还可以再给你5块灵石，前提是你得一直给我带路。小子，此话当真？小子，这2块灵石老夫就先收下了，后边的事情老夫肯定给你安排的妥妥当当。老头，你还有东西要收拾的地方吗？没有的话，咱们是不是现在就可以出发了？老头子洞府内啥也没有，咱们现在就出发。老头，咱们也算是不打不相识，你这手里的东西难道就是控制着阵法的？看你小子也算实在，老夫也不怕告诉你，这可是1阶防御阵法，就算是炼气后期的攻击也能抵挡1、2。原来如此，我说怎么打了半天都没反应，那是不是只要有灵石，谁也别想打破？你在做梦吧？要是炼气大圆满或者筑基修士，只要1击就能打碎，哪有时间给你使用灵石恢复阵法？老头，既然咱们现在是一路人了，先自我介绍一下，在下韩长空，不知道有如何称呼？原来是韩道友，在下李月山，炼气6层。你小子，我看你就是刚出来不久。既然都同行了，你得让人知道你的修为，而不是让别人主动用神识探查你的修为。在下韩长空，炼气5层。对了，这就算是入门了。还有一点，尤其是第一次见面的修士，不要用神识去探查别人的修为，除非双方都有敌意的情况。我们即将要去的是徐家方氏，徐家可不是一般的家族，整个清风国都在徐家的掌控之下。老头，这白云派又是怎么回事？好你个臭小子，枉我这么相信你，你就是这么对我的？
你刚刚不是还信誓旦旦的说你是第一次进入修仙界吗？怎么这会儿又问起白云派来了？你可别给我耍心眼啊！我真的是初入修仙界啊！之前在红岩镇的医馆里当郎中，有几个白云派的弟子来看过病。那你小子运气太好了！你知不知道这白云派那可就是这附近包括清风国在内的3个国家的天呐！老头，难道这白云派是修仙界里有头有脸的大门派？那倒不至于，修仙界修士如云，宗门兰立，白云派确实是这3国的天，这放到修仙界算不上顶尖宗门。看来自己对这个世界的了解还只是9牛1毛啊！这修仙界的水可比自己想象的深多了，自己以后可得多多小心，多多学习才行啊！老头，你在这修仙界摸爬滚打了这么久，怎么连把飞剑都没有啊？你这小子，怎么现在还这么不会聊天？老头子我都跟你说了多少遍了，就是因为穷啊！你怎么老是专挑我的短处来接呢？你修行的日子过得拮据，我心里自然是清楚的。可再怎么说，这几十年的时间，总不至于连一把飞剑都弄不到吧？唉，你这小子是真不懂啊！我以前其实是有过一把1阶下品飞剑的，可倒霉的是，在一次斗法的时候被人家给斩坏了。从那以后，我就一直囊中羞涩，根本没钱去购买新的飞剑啊。那飞剑大概得要多少灵石啊？1阶下品的飞剑差不多要500灵石，1阶中品的则是800灵石，1阶上品的就得1200灵石了。至于1阶极品的飞剑嘛，那纯粹是没必要。这是为何呢？难道1阶极品的飞剑特别厉害？1阶极品的飞剑虽然厉害一些，可它需要5000灵石啊，而2阶下品的飞剑才4500灵石。你自己好好想想，要是你现在练气期，你会去花那冤枉钱吗？你现在懂了吗？既然大家都觉得买1阶极品飞剑不划算，那为什么还有人去炼制它呢？你这榆木脑袋怎么就转不过弯来呢？肯定有些仙二代，人家在练气期的时候就富得流油，人家会在乎那仨瓜俩枣吗？说到底，还是因为您老人家太穷了啊！你这小子还能不能好好说话了？再这样没大没小的，我可真要动手教训你了！老头，这就是坊市。哟，老李带新朋友来了。徐郎队长，今天是您值守啊。谁说不是呢？对了，老李，这小子是要进入坊市吗？没错，这小子名叫韩长空，还请给他办个身份令牌。老李，咱们认识几十年了，你又不是不了解我。这次情况特殊，白云派来人了，所有进出坊市的人都得经过他们的探查才能进入。白云派难道是出什么事情了吗？本来这件事情不能传出去的，看在你我相交多年的份上，我才告诉你。听说是有邪修斩杀了白云派的弟子，现在白云派觉得丢了面子，所以在到处追查此人。你小子不是认识白云派的人吗？确实认识，不过我不知道这里的弟子是谁，所以也不敢保证。老徐，你们坊市内是哪位白云派弟子？韩神医，你怎么在这儿？见过仙子啊！见过仙子。韩神医藏得挺深啊。今天这衣服就是那天夜里救人时的衣服，看来是暴露了。仙子，你也知道，在下只是1阶散修，不想得罪那邪修，所以……韩神医，在下并无责怪之意，反倒是还要感谢您的救命之恩。上次走得匆忙，还未来得及介绍小女丁灵玉，以后咱们还以道友相称吧。丁道友，你也知晓我1阶散修，职业就是医者，平日里只专注于钻研医术，甚少涉足这修仙界的诸多事宜。此次前来，也不过是想在这坊市中开开眼界，见识一下世面罢了。无妨，
这里是徐家坊市，徐家乃是我们白云派的附庸势力，有白云派的威名庇佑，你在这里还是极为安全的，不必有过多担忧。徐朗队长，这韩神医乃是我的救命恩人，我师兄张衡对其也颇为熟识，就不必再对他进行查探了。既然是灵玉仙子的旧识，身份自然不会有问题。这个直接就可以使用吗？韩道友，你得向令牌内打上你的神识，这样令牌就可以自动识别你的气息了。往后进出坊市的阵法时，只要把令牌挂在身上就行，方便得很。丁道友，这令牌是用何种材料炼制的呀？竟然能锁住自己的一缕神识？令牌的材质倒不是很好，就是普通的灵木罢了，然后由炼器师在里面专刻阵法就行了。这令牌内的微型阵法与外界坊市的幻阵是同一个阵眼，只要靠近这坊市的幻阵，阵法之间产生共鸣，如此一来就可以打开幻阵了。丁道友，韩某这是第一次过来，还是想先去坊市里头逛逛，等我购买到自己想要的那些物品之后，再来叨扰您。韩道友，要不我陪你去吧，这地方我熟，有我在的话，说不定还能给你争取些折扣。丁道友此次前来是带着宗门任务的，要是因为陪我而耽误了任务，那韩某可就难辞其咎了。而且李道友可以给我当向导，我灵石都已经付给他了。韩道友，那我就不陪你们了。等此次任务完成之后，张衡师兄说要带我们好好去感谢你一番。那倒不至于，以后我肯定会经常来这坊市的，有的是机会见面嘛。这小子虽然是个修仙小白，但总算还是有点良心啊，知道老头子我穷，让我能挣点引路钱呢。老头，这坊市怎么人这么少啊？小子，你刚刚也听见了呀，邪修杀了白云派的弟子，所以白云派发布了任务，谁要是能抓到那邪修，那可是有50块灵石作为酬劳。50块下品灵石？对呀，这对于咱们炼气期的修士来说，那可就是一笔天文数字了。你也知道，咱们炼气期修士虽说能靠吸纳灵气维持生计，但也是肉体凡胎，还是得吃饭的。虽说有地骨丹可以解决饥饿的问题，但那得花灵石去买，而且一颗地骨丹也只能维持2天，性价比实在是不高，所以大家都宁愿自己动手做饭。老李，我想找个地方出售一些灵植。小子儿，你要卖灵植？对啊，我这次过来，一来是想见识见识这坊市的世面，二来就是想把师傅留下的灵植给出售掉。灵虚草。哦，灵虚草这东西市面上一般是15块灵石一株，它是炼制纳气丹的灵植之一，虽说价值通常就是15灵石左右，但这灵虚草可不太好种，一般人是种不了的，必须得选择灵气充裕的地方，它才能成活。所以我就只剩30株了，我留着也没啥用，就想着拿过来卖掉，换点灵石。前边就有一家药阁，专门收手灵植的，而且价格也挺合适，咱们可以去那儿看看。客官，是要购买灵植还是丹药？道友，我是来出售灵植的。客官，您要是出售灵植的话，我得去通知一下掌柜的，您稍等片刻。先坐会儿吧，他们掌柜的多半都在后边炼制丹药。你连这里的掌柜也认识？开什么玩笑，我在这坊市混迹了几10年了，认识几个掌柜的有啥问题吗？老头，这掌柜的也是炼丹师吗？1阶丹师吧，只能炼制1阶丹药。老李，你终于舍得过来看我了。星光，这儿还有客人呢，你能不能注意一下形象？这该不会就是那丹师吧？怎么看着比镇上卖猪肉的王叔还粗鲁？道友，在下就是这药阁的掌柜邢光，刚刚多有失礼了，还请稍等片刻。小子，你别看邢光大大咧咧的，但是他炼丹在1阶丹师这个段位里还算挺不错的。老头，你看我像那种以貌取人的人吗？这位道友，刚刚是在下鲁莽了，还不知有如何称呼。
邢道友，在下韩长空。哦，原来是韩道友，幸会幸会呀！不知道友是否要出售灵植？没错，我想出售灵虚草，不知道友能不能收？1阶灵虚草我肯定收啊！而且这东西现在可是供不应求呢，它可是炼气修士修炼了必备的丹药纳气丹的主要灵植之一，所以韩道友尽管找我交易便是。不瞒韩道友说，这灵虚草市面上一般也就15灵石一株，不过你这灵虚草品质着实上乘，邢某愿意出20灵石一株来收购。没想到用灵液采育出来的灵虚草品质好，还能多卖些灵石，算是意外之喜。邢道友，我这里总共30株，不知道友能不能全吃下？韩道友说笑了，区600灵石，邢某还是没问题的，你尽管放心便是。韩道友，这灵虚草品质都相同，皆是难得的佳品，我这就给你取灵石过来。呵呵，韩道友，这箱内就是600灵石，你点点看，要是数目不对，咱们再核对核对。那就多谢邢道友了。韩道友客气了，这本来就是生意，你赚你的，我赚我的，咱们各不相欠，互利共赢嘛。哈哈，看来邢道友也是个爽朗之人呀。既然此事已了，那韩某就先告辞了。以后要是有机会，咱们再合作呀。韩道友，以后要是还有这等上乘灵植，可一定得再来找邢某合作啊。韩道友，这东西你别嫌弃，算是咱们第一次合作，邢某给的一点回礼，还望你收下。那就多谢邢道友了。这里边多半就是纳气丹吧。虽然自己也没见过纳气丹到底长啥样，但想来应该是和这灵虚草相关的丹药了。老李，以后没事过来找找我玩耍啊！我不用修炼啊。600灵石，也算是小有资产了。接下来再买把飞剑，修仙之路算是走上正轨了。